掌握市政三分钟，台南进步向前冲。我是办理土地附账，那一般的建物测量，那后来因为现在担任股长，所以大部分是处理民众一些争议或陈情的案件，我们会到现场去替民众来解答一些问题。电器那个自来水跟那个我们一些无自来水那个服务，跟还有其他一项是那个公共事业业务的协调，主要负责办理我们再生能源业务的推动的一个工作。外业人员呢最辛苦，但外面风吹日晒。这个地方不在话下嘛，但是最辛苦还是在于说，有时候对于民众来讲，他产权上的维护你很难做到两全其美。那因为有一项间接测量，那我们现场定的界，那如果左边的民众觉得好，有时候右边就不会觉得好。那最困难的地方在于跟民众的沟通协调，那如何把这个事情做到比较圆满的状况，这个是最难的地方。我遇到挫折，第一个是会跟家人来做沟通，把自己的不要把自己那个烦闷的心情闷在心里。再来是针对工作上有遇到一些困难，可以跟长官来做请教，因为长官毕竟他有比较多的经验，可以来协助我们遇到一些困难，看怎么去协助来把那些工作比较障碍、一些困难的来做排除。生理部分，因为本身有在健身，我欢迎大家到健身房去运动，因为运动对身体很好。那另外就是心理层面，只要跟自己讲对的事情，你继续做就对了。其实不用太在意别人怎么说。台南模范，真心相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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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耶！台南模范，真心相伴。耶！台南模范，真心相伴。台南模范，真心相伴。台南模范，真心相待。耶！台南模范。真心相伴，台南模范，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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真心相伴。恭喜恭喜！除了恭贺新喜之外，更要恭喜我们地政局蔡文龙股长，从全国35万公务员中获得杰出贡献奖，全国只选出6名哦，显现中是精英中的精英，是我们的 Top Gun。另外，经济发展局郭坤柱科长获选行政院模范公务员，是台南市政府12000名公务员中举荐选拔出来的优秀人才。除了这两位之外，另外也要恭喜今年度的13位台南市政府的模范公务人员，感谢他们对市政的敬业、付出以及努力。在这边，我们也要勉励所有的公务员，以得奖人为榜样，展现积极、创新、奉献的精神，提供市民更优质的服务。谢谢各位公务员。接下来请收看中嘉新闻。六十公格欢迎收看一月八号的中嘉台南电影新闻。首先来关心意外事件，位于北区公路湾西的地下停游泳池七号传出一氧化碳外漏中毒，总共24位民众分别送往各病院来急救，好在这并无严重。对此，市长第一时间嘛挂到现场关心，伊表示台南市未来将伫各大重点的公共场所全力推广加装一氧化碳警报器来加强预防。对啊，先瘦这状况。好，这个状况比较没那么好。刚刚会变黄牌。七日下晡，伫北区公路 YMCA 发生一氧化碳外泄，造成24名民众中毒送液事件。市长吴伟铁伫第一时间就前往现场了解状况，同时针对这件意外，表示台南市未来将会落实公共以及营业场所加装一氧化碳警报器。昨天是幸好发现的早，然后抢救的早，疏散的早。那我们这是不幸中的大幸，但将来我们不能每次都依赖这种幸运，所以说我们希望说将来会落实每个营业场所、公共场所凡是有用到火的部分就要装饰这个一氧化碳警报器。我们过去常常发生在冬天，尤其最近这几天气温很冷，大家洗热水澡有时候用传统的瓦斯炉、传统热水器，如果用传统热水器又在密闭空间里面，坦白讲是很危险的。所以说家户过去也曾经发生过洗澡或者是说使用热水器就造成一氧化碳中毒的，
所以营业场所因为有很多消费者，所以这个特别需要注意。所以我们觉得对于营业场所，我们将会落实要求装设一氧化碳警报器。昨日上夜24名民众，目前已经有10名出院，阁剩14人阁伫咧诊疗当中，状况稳定。这次伫 YMCA 发生一氧化碳外泄事件，所幸发现及时，才无造成更严重伤亡。不过也显示出营业场所装置有风险识别的重要性。市府未来也持续落实甲查核营业场所一氧化碳警报器的装设。台南新闻张硕伟采访报道。一波强烈寒流来袭，甚至出现落雪，所以台南持续推动街友关怀服务，其中嘛特别前往火车站附近来探访街友，送上温暖的物资甲食食，并且提醒注意防疫。一波强烈寒流南下，全台拢出现10度以下的低温，为了确保街友会当安全度过寒流危险，市长吴伟伫社会局长丁人陪同，亲自到火车站附近街友时常出入的地点来慰问关怀，为数十位街友以送上保暖衫、手套等物资，以及消暑的麻油鸡汤。快接近年关了，我想说，他们的生活哈就比较辛苦。那尤其寒流来之前啊，有时候衣着太单薄了，我们特别送了暖暖包、围巾，还有这个那个卫生衣，还有衣服哈，还有一碗热热的烧酒鸡，哦，麻油鸡啦，啊，希望说他们能够啊，在这几天的寒流里面能够平安度过。哦，那我刚刚看了，其实他们都蛮辛苦的，我们也觉得说看能不能啊，社会善心人士我们。关怀一下他们，好，应该多多关怀他们，那也希望说他们都能过得好，因为都是不管在哪里都是我们的市民朋友，好，我们也很希望他们平平安安的。小邱表示，台南目前皆有乐观的总共120位，强烈寒流来袭，对着因是相当辛苦的考验。市长表示，皆有是咱市民的一份子，所以希望因买当平安度过这波寒流。也呼吁各界善心人士持续关心因的生活。台南新闻官及林耕采访报道。今日开始，全台湾所有肉品相关的食品，不管是青或是加工品，拢爱清楚表示原产地，同时因应新的法规上路，似乎积极来辅导业者落实产地标示。市长上午嘛，一透早前往开元市场来视察，是得了解肉品摊商标示情形。来地正是伫咧1月开放进口，配合中央政策，市府积极辅导业者落实猪肉原产地标示，分别伫日前前往大卖场、学校传承业者视察贩售以及检测状况。八日即天，黄伟铁再度率领市府跨局出团队来到开元公有市场，视察肉品摊商标示现况。这就是一种标示，就是说告知消费者这个消费资讯。那但是对这个标示，我们还是会去查查，那到底标示是不是正确？经过这几个月的这个辅导，应该都已经做好一个标示了。那这样让消费者可以有一个清楚的选择，也可以让消费者你不介意吃的啊，你可以吃到；你想要不吃的，你可以不吃到。我觉得这个部分，我们昨天去看的大卖场，今天看的零售市场。那过去也看过这个团膳，啊，看过营养午餐，看过学校。我相信这样子的话，啊，把讯息诚实揭露，就可以让消费者可以选择。因为来地进口，有不少消费者甘愿减价猪肉，连带嘛影响到猪肉摊商的生意。不过现在有了猪肉原产地标示，也让消费者买起来更加安心。问讲啊，恁这敢是来自啊？哦，是台湾的还是进口入来的？啊，你感觉即摆有即个标章对你生意有较有帮助？较好，有即个标章，伊礼拜拢会看。我有台湾猪啊，台湾猪他都会看呐、啊。哦，对不对？啊，你阮生意就较好做，较好啊。今年起新法规上路，不论是新鲜猪肉，也则是加工猪肉制品，拢要清楚标示原料产地。台南市政府依法部署，辅导各市食品业者落实猪肉原产地标示，维护食品的安全，请市民会当安心采购。台南新闻张硕伟采访报道。
台市政府甲国家文媒传染病防治研究中心合作，开了三天的时间，推动病媒网防治生活教育的前进计划，透过其各级学校成立相关的社团，如要培养学校政治的老师，同时嘛教育学生正确观念。接下来看各校所做会展开的成果。你知道我吃妈妈的卵巢在哪里吗？答对了，这是白线斑纹长大的样子，这是埃及斑纹长大的样子。由着中校国中妇幼的学生向大家介绍蚊仔生卵的所在，甲蚊仔的种类，就会使了解到这开了三年的病蚊蚊虫防治在地生活教育前进计划的成效。但市政府甲中央为了让防治天狗热的观念会使正确来扩散，特别推出了这个计划。在国际学校成立了科学风网的实验社团，透过简单趣味的手作实验，让学生亲自了解到防疫天狗热的知识，成为家庭防范天狗热的重要一部分。八号上午举办成果发表会，市长吴伟特也亲自出席欣赏学生的成果。我们要把自己这个过去的惨痛教训，要能够汲取，然后能够这个深化。如同我们今天的这个主题啊，能够深耕，深入耕耘，能够把这个防疫意识这个做好。那将来我们的同学不管是幼儿园变到小学生小学生变到中学生，中学生变到高中生，然后变大学，都能够把这个内化为自己的习惯随时清除滋生源，随时这个做好寻到清刷的工作。这样子的话，我们就离登革热很远那登革热也不再会变成对我们的长辈对我们的年轻的孩子造成影响危及生命的这个威胁。这个计划除了需要学生的努力以外，老师的投入也是相当重要的，因为这个计划最重要的一部分就是需要老师持续在学校来亲近，让更多的学生可以了解到有防天狗热的知识。我们不是只是像刚刚说的寻道清刷，可能很多人过去觉得我寻道清刷我很习惯讲，但是我们让孩子们更了解我们为什么这样子做。那这一些就像刚刚市长讲的，孩子们会长大，那他们也可以把这些观念带回去。其实我刚刚在影片中有一段非常的感动是我觉得老师们真的竟然参加这个计划之后，连老师他都会觉得哇，这是一个很值得推广的一个，不管是知识也好，或者是一个行为跟态度。那我觉得老师是我们很重要的一个根基，老师也可以很认同的时候，我们的孩子他们会长大毕业，但是我们有新的孩子会进来，所以透过我们的老师，那我们向下扎根的话，那更可以把这样的一个网变得更加的绵密其中大安高中的学生运用见水藻的假解决来做实验，相当趣味好耍。就是他会把解决吃掉，吃对，就是大概跟他体型差不多大的解决，拿一个空杯子，然后装清水，然后放叶子，然后泡个两个星期，然后让那个营养可以跑出来，就是叶子里面的营养，就是见水藻它生活需要用到的营养，然后就可以把它放进去，见水藻放进去，然后大概每个星期喂一次，然后可以喂酵母菌和鱼饲料。国家蚊媒传染病防治研究中心表示，天狗热的防治需要政府甲民众共同努力。高中小学的学生如果会使在学习的阶段，就了解到病蚊网的防治甲环境管理的知识甲态度，将来就是国家第一线的健康国民，防治工作的落实也会更加有保障。但新闻国播已采访不得。先休息一下，马上回来新闻现场。说到台南，你想到什么呢？是美食、古迹，还是丰富的人文景深呢？请跟着我们的脚步，欣赏百工百业专家，阅览多样的人文风采，一同开辟阅读新扉页。敬请锁定每晚八点半第三公用频道。
相信每一个人现在经过中正路甲国华街口，一定会看见一栋全新的建筑，相当兴邦。而且原本是乌鸡排销售古店，不过现在也正以台南伫日本时代四大戏之的荣馆来重新打造，希望用再生纪念的角度，风华再现。台南出名的观光景点中正路甲国华街口的三角窗，伫2021年新的一档，特别送予民众一个惊喜。因为在地企业开卖3000万，将原本的销售古店重新改造成日本时代在台南合作荣馆的电影戏院。某家企业不止经营美食文化，也跨入历史和电影文化。百合上午，一个贵宾拢到着精彩，邀请大家回到1935年的场景，场面相当盛大。请用钱。那我们恭喜我们荣馆呢，在今天的正式开幕。我们台南市是台湾的文化首都，我们看着这十几年来，台南从一个又老，然后这个有点历史的一个城市，逐渐的成为一个台湾的京都美学的城市。那我们很高兴，黑桥牌拥有1935年。台南的四大戏院之一，所以我们决定在今年呢，来投入3000万，来把这个国华街荣馆这个位置再把它复原回来。其实过去台南热闹繁华的历史街区就在中正路两侧，还有国华街这一段。其实坦白讲，我们见证了过去10-20年来，其实坦白讲是有点没落的。那很高兴，我们从林百货开始到荣馆。就一块一块的复兴，就像电影胶卷一样，一格一格的修复。我们可以把这个历史街区，还有包括这个附近的，我们可以看一楼这个荣馆一楼有一个过去繁盛的地图。我们希望一个一个的把它振兴起来。那毕竟台南是有历史的，台南即将建入建成400年。过去400年来，我们许许多多的走过了历史痕迹。我们希望在借着林百货，借着荣馆，尤其是荣馆。我们黑桥牌能够把它接下来，而且把它振兴起来，而且把它赋予新的历史生命。我们非常感谢将来台南市文化局以及相关的局处也都会接续将这个历史街区一个一个一家一家的把它振兴起来，寻找有眼光独到的投资的企业家，能够跟他们合作，能够一方面让市民朋友们重拾过去的记忆，另外一方面也让年轻朋友们看到未来发展的方向。在荣馆再生纪念的开幕式当中，知名导演魏德胜除了应邀剪彩，伊嘛致敬《海角七号》电影的7本胶卷文物，成为荣馆的观众电视。其实我在认识陈董之前，我也不知道有一间荣馆曾经创造时代过这样。那电影是一个很有趣的一个事情，就是说每次一有新媒体一出现，电影就会没落一次，每一次没落就会再进化一次。本来是一种主导流行的文化，然后不断的进化以后，现在开始经营的是一种精品文化的方式在衍生这样子。那我觉得。看到荣馆的那个陨落又再生这个事情，会让我很有很大的感觉，就是说，一种，也非常真的谢谢陈董啊，把美食文化结合电影文化，再结合历史文化，一起把它创造，把这个时代再恢复起来，让大家在这边可以重新的进入到一个时空的氛围这样子。馆内除了乌鸡排烟尘以外，也邀请济济台南出名的店家进驻，打造成小型的日本百货概念。相信未来嘛是再做中正路欢迎的一个重要据点。台南新闻官及林根采访报道。台南的起点国际知识馆地经过多次的委外经营，去年11月改由知名设计师吕贤文的团队进驻，并改名做知识馆地生活馆。希望将这打造成台南生活美学甲浪漫的代表，同时嘛规划过去日本皇太子来台南行程甲食过美食，让大家有完全无同的高级体验。藏伫巷仔内的知识馆地虽然是台南上水的高级之一，
但是过去熟悉伊的人相对较少。经过去年十一月份，改由吕贤文设计师所创立的团队经营后，整合馆内外的空间，打造多元跨领域的生活场域。除了引进优质的居家、生活、餐酒馆等品牌，也搭配各种的展览，提供南部的民众完全无同的新生活，也为居家生活提供新的想法。同时，号名叫做“知识馆地生活馆”，就是希望这个古迹会使化成台南生活美好的新代表。我们台南知识馆地生活馆，我们现在重新开幕，重新给了一个新的定位，就是我们是以台南在地的一个美学，我们希望能够推动一个新的美学形态来做一个出发。我们是希望能够让借由这个生活馆，让所有的市民甚至台湾的所有的人能够去体验到整个一个生活美学的一个态度跟习惯。不管我们馆内的所有的你看到的展览、课程、生活选物、餐酒馆，或者是一些生活精品等等，都以及馆外的所有活动，我们都是希望通过实际馆内的一些体验，能够让整个生活美学的这种的因子、这种的质感，能够让所有的台南市民能够去感受到，而且渐渐的成为他们的学习，这样然后让他们成为一个生活养成的一个态度跟习惯。为了让更多民众来熟悉这个新风貌的古迹，团队也特别举办了好事伫遮的市集，吸引了侪侪民众来参观。接下来除了会继续举办以外，也因为过去知识馆地是日本皇族来台湾的基础之一，所以团队现在也在规划，让民众走访过去裕仁皇太子所去过的行程，甲食过的美食，透过轻度的旅游来熟悉古迹甲当地的故事。未来跟旅行社，他可能有两天一夜、三天两夜或一天一夜的一个时间到台南来的时候，我们也希望日本人也能够到这个地方来，去找到说当初皇太子他们在台南的时候走的这个路线，所以我们会安排导览，而且他可以在这边去穿一下当初日式和服的一些体验，然后也可以在我们这个地方来用餐。目前我们正积极的去重新的去设计一套当初皇太子用的餐。所以我们叫做把它称为皇太子餐，皇太子餐。那么这个餐当初是有一些记录的，我们现在就也跟一些餐厅，像阿永塞啦、阿霞饭店，他们目前我们正在进行合作的洽谈，希望能够去重新再还原当初的一个餐。所以我们在二楼皇太子的当初的居住空间那边，我们就安置了一个 VIP 室，那个 VIP 室大概可以容纳16个人。值得有个人可以去享用当初的一个皇太子餐。知识馆地生活馆的团队也表示，除了持续会引进充满特色的商品以外，也将会甲无同的单位来合作，运用馆内馆外的空间，推出无同主题的活动甲课程。想要了解后续活动资讯的民众，也会使加入因的内，避免错过任何的资讯。但新闻国播已采访不得。以上就是一月八号的中港台电新闻，非常感谢你收看，咱再会。